我的问题是如何认识自我，如何认识我自己。当我总是一直在折磨我自己的时候，我该如何跟自己妥协？有什么具体净化心灵的方法吗？好，你能不能稍微讲具体一点？比如说你说一直在折磨自己，你是怎么样在折磨自己？因为本身这个自我还是蛮狡猾的，经常其实自我跟良心会有一个斗争，就是良心告诉我应该要这么做，但实际自我呢好像又很强大，就是总是在一个很内耗的一个过程。那个不叫折磨啊，那是良心在踩刹车啊，良心在唤醒啊。但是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发现这个自我还是就是很深沉的那个自我还是不容易去，就是它不知不觉的会出来。然后意识到了还好，有时候可能就没觉察到的时候，可能明觉还没有的时候，就会好像又用自我在运作了。对。好，一般人也，所以这个哈，你没关系，你也不用气馁了，因为一般人，我讲一般人不是说全部了啊，一般人也跟你大同小异的，五十步跟百步了，所以你可以感到很安慰了，因为一般人就是这样了，问题就是那个就是在苦海里面浮浮沉沉了。你还有在那里拉扯，这个还比较有救。很多人连拉扯都没有，就一直沉迷沉沦下去。当然那像那一种情况的话，他就要等到以后要遇到很多重大的痛苦挫折折磨，他才会有所反省。你要奖励自己，你算是悟性比较高了，现在就要懂得要来好好专心学习，要懂得放下万缘来学习。所以你那个拉扯并不是坏事，因为那个你说拉扯有在好像在交战的过程，那是因为你的良心还在，还好。很多人他是沉迷得很严重，一直的沉迷下去，你会交战是因为你的良心还在，良心会告诉你，会告诉那个自我不可以这样，不可以这样啊，良心会告诉那个自我不可以这样任性，不可以这样放纵，所以是那个自我他还不甘心，会在那里拉扯。所以这时候呢，就是那个自我跟良心在那里会有交战的情况。这时候你选择来学这些课程，这个就是要逐渐让自己的生命能够觉醒，学到智慧。有的他在滚滚红尘，他后面就形成沉迷沉沦，后面变成自我渐渐越强大，然后他会去说服那个良心，哎呀别人都这样的，我们也没关系的，然后慢慢的良心就越来越小，到后面就变成自我的欲望在作祟。所以那个交战过程没关系啊，这是好事啊，你现在选择来学智慧，这个就是正确的选择啊。当你能够越下功夫深入去学，学到
这种优质的文化学到高等的智慧，你慢慢的你就那一种刹车能力，还有说服自我，还有要唤醒自我的那个能力就会越强。这个就是你要让自己选择，我要多学习优质的传统文化，学习高等的能量、高等的智慧，然后让自己能够脱离出那些泥沼，能够真正的过得幸福、过得快乐、过得安心自在。这个就是你的良心、你的智慧逐渐的战胜了，逐渐的脱颖出来。当你浸泡在优质的传统文化课程《道德经》的世界里面，你就会逐渐的觉醒，觉醒，你渐渐就会知道我人生的方向、目标要怎么走，不要迷茫。像我们厦门那边也有一位学员，一位干部，他以前也是经营企业的，哎，以前经营企业的时候也一样用生命去冲，而且也是因为赚到一些钱，所以讲话都很大声、很霸气，哎，但是后面有一些因缘，就让他觉得不能够再这样混下去的。这个就是他的良心还在哈，他觉得不能够再这样冲下去的啊，所以他就要转换。因为他总是会看到赚了不少钱啊，常常跟一些人在交际应酬，然后喝不少酒，又伤了身体，虽然赚到一些钱，但是内心是空虚的，是不安的，内心并不是真正的快乐，家庭也不是真正的快乐，所以他就会有所觉醒，好像有什么不对，所以他就要做调整。然后做调整之后，他学习优质传统文化，慢慢的他就智慧就出来，所以他就有魄力去做重大的选择。他就好，我不再经营企业，那个区块他去做妥善处理，然后开始选择觉得很有意义，能够让他自己真正快乐的生活。结果后面一样啊，就很少喝酒，哎，很少喝酒。结果他在看看以前的那些，不管是酒肉朋友也好啦，或是交往过的所谓的政府领导啊，结果没多久他回头一看，啊，怎么那么多人进入监狱的？所以啊，这个就是一个人，当他在交战，这个不是坏事。交战的过程就是他的良心在告诉他，不要沉沦，要觉醒。而他有所觉醒，他就会调整他的生命方向。他说哦，如果他没有认真学习这些课程，继续再像以前这样冲下去的话，也很有可能也冲到监狱去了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有交战，不是坏事。好，那我们怎么样用良心、用智慧来引导？所以大家要学到智慧很重要，智慧是你的生命之眼，你的智慧眼，
要打开智慧眼，这个眼睛要打开。这个智慧眼跟你这两个眼睛不一样的啦。OK。